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雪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一边一搭相听懂，各位网友您细听，今天不把别的标，给您讲讲宋都营人生成长经历录，请我给您来讲述。正宗湖南辣妹子，全国上下都认识，湖南人民的骄傲，全国网友都知道，上过电视登过报，各大媒体都播报，如果有人没看到，人家的电视没信号。生在湖南萧山村，坎坎坷坷到如今，兄弟姐妹有很多，就不一一对您说。兄弟姐妹一大群，也有好事来降临。从小性格很内向，乖巧邻家小姑娘，从不惹事乖乖女，也有梦想藏心底。父亲撒手归西天，也把责任肩上担，帮助母亲做家务，也用歌声来倾诉。虽然文静又寡言，却成歌舞团演员，只因唱歌很自信，再经专业的培训，专业老师来打磨，演唱天赋被激活，挑起主演的大梁，艺术人生放光芒。一首《知音》很好听，机缘巧合进北京，调到湘西歌舞团民族学院的学院，万丈豪情壮心间，终于走出了大山，参加湖南青歌赛，获得第一桂冠带，接着参加金凤杯，获得金奖天光会，又去参加金龙杯，获得奖牌一大堆，参拜大师金铁霖，成为著名音乐人。周四央视来亮相，已经光芒都万丈，唱小北楼登重湾，成为最大的亮点，获得观众的称赞，艺术之花更灿烂，调任海军歌舞团担任主唱的演员，参加各种的演出，演唱非常的投入，观众朋友很喜爱，深受观众的爱戴，国内国外受欢迎，名气大的不能行，24次登春晚，经典歌曲来表演。等你来辣妹子，兵哥哥和好日子，越来越好，这些歌都是成名代表作。奥运会、世博会、世界杯和亚运会，放声歌唱艺术家，优美歌声人人夸。国家一级的演员，歌唱生涯不平凡，夫妻二人很恩爱，齐心培养下一代，成名不忘记家乡，慈善捐款家乡帮，如今消失无影踪，淡出观众视野中，德艺双馨艺术家，彪炳千古世人夸，那个世人夸。回来年三四在国内唱绝，和牧羊写一首浪费电工艺之歌，偶然在电视上看到了苦瓜做客，为他们量身制作月亮之上花遍全国，听歌曲的走火，孔雀与苦瓜签约，苦瓜死不活，一改名凤凰传说，因苦爱文传奇被别人一语打破，改名成凤凰传奇后，在央视情歌赛上一战歌喉，因灵活太紧张被评上第三等奖，可是有俗话说是镜子总会发光，在星光大道上再度唱月亮之上，荣获的年度亚军冲进乐坛势不可挡，身躯冠民族风，有时间以后再讲，在成团10周年首先把祝福送上，我们到第2期又要把什么来讲，请大家拭目以待。